有个小朋友呢，昨天还驰骋在蓝天上，在小区别的邻居家阳台上晒太阳，站在小区最高的树上荡秋千。结果今天呢，它就是一只走地鸡了，展示一下。还有一个小朋友呢，他昨天可能还在妈妈的怀抱里面养尊处优，结果今天呢，只能在草丛里面捡垃圾吃。聪明勇敢有力气，我真的羡慕我自己。昨天呢，是我养11以来最惊心动魄的一天吧。就是其实从我刚开始养11的时候呢，我就非常的紧张，说这个鸟会不会飞走？因为我知道鹦鹉这个动物它在野外是没有任何的生存能力的，所以在疫情之前呢，我们家11一直是有捡飞鱼的习惯的。但是因为疫情在家嘛，我自认为已经跟他建立了非常深厚的革命友谊，然后以及那种牢不可摧的革命伙伴的关系。但是事实证明，我们两个之间可能只是塑料姐妹情。经过救援人员不断搜寻，终于在同一小区2楼住户的窗边发现在逃名叫某一的鸟。经过商讨，决定使用梯子，但是老小区棚顶走不了人，计划失败，决定沟通邻居，从内部抓捕。你到那去打201。201。救援人员非常着急，差点把鞋跑丢。正值午睡时间，开门遭到了阻碍。喂，哎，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家鸟飞到你们家窗户上了。喂，你好。感谢热心邻居的指路，我可以为抓捕穿某人鞋进吗？提供了方向。可以进吗？我穿鞋进了。你进来。哦，好，是这个窗吗？哎，是。哎，打开窗帘，发现没在，是某一临时逃窜。在那个窗。对。我的天，感谢热心邻居再次指路。真是不好意思。经过重重阻碍，终于找到在逃某一。我看到了。就在这一瞬间，某一又逃走了。正义可能会迟到，但是永远不会缺席。接受宣判吧。之前有很多人看了我拍11的视频嘛，觉得养鸟是件很好玩、很有趣的事情。但是今天的这条视频呢，我就想劝退你了，因为养鸟它跟养猫养狗不一样。我们家11为什么会从家里飞出去呢？其实是因为昨天天气真的超级好。我有一个习惯呢，就是说会带11出去遛弯，带它出去玩一玩，交朋友啊，认识见人啊，就是也希望它是一个性格开朗，然后积极乐观向上的一个小 baby。这2天公司的工作特别忙，我就没有空带它下楼遛弯。我又为了让它可以晒到太阳，所以呢就把11连同它装到笼子里面，一起放到了我的窗边上。结果到了中午该吃饭的时候，我就在阳台上看它，笼子在，门关着，鸟丢了。我不知道11什么时候学会了就是开自己笼子门的这项技能，然后导致说我甚至都不知道它什么时候飞出去了。然后就有了视频前面的那个部分，然后我就各种敲门，然后问邻居就是有没有看到我们家的鸟。也是功夫不负有心人吧，鸟呢是被我找到了，但是我为了蹲它能让它回家，我蹲了一整个下午。跟你们分享一下11的逃跑路线。哦，不对，不能这样说，跟你们分享一下11昨天的游玩路线。从白天逛到了黑夜，从一棵树到另一棵树。我觉得11能飞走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巧合的事情。结果今天呢，就遇到了一件更匪夷所思的事情。我想到过我人生中会捡猫捡狗，但是我没有想到说我人生中会捡到一只鸟，然后还是一只虎皮鹦鹉。我其实并没有参与到捡这只鸟的第一案发现场，但是全小区的大爷大妈们好像都知道我养了一只鸟，得了个空说带11下去遛一遛。我一个大爷就见到我就非常兴奋的说，哎呦，你可算是下来遛鸟了。我想说啊，怎么了呢？几天不见11这么想他吗？
要不送到你们家玩2天。然后他说他在小区里面捡到了一只鸟，然后我说你喂它什么吃的了？他说没有喂什么吃的，就是他在草里面捡了点垃圾吃。但是虽然还没有给它喂吃的，但是给它做了一个大别墅。那个别墅是长什么样子呢？就是2个水果筐，中间加了一个木枝。然后这只鸟被我拿回来的时候是属于那种颤颤巍巍的吧，然后感觉没有什么生命力，我也怕它有什么病传染给我11，所以就把它单独的放到了纸袋里面，然后把它们俩隔离起来了。这条视频呢，除了跟大家分享一下养鸟还是要剪羽毛的，不能说觉得跟它关系很好了，然后就给它自由。还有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有没有人丢了鸟呀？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转发，然后帮助这只鸟找到主人吧。